各位学员，咱请就座吼，咱即马要开始上课啊。好，各位学员开始上课吼，大家请起立。很欢喜看到大家愿意站出来，大家来斗阵打拼，大家为家己加奖一下。咱甲大家同款的目标。是要予咱未来的本土台湾人过了较好，大家照这个希望来参加咱的台湾民政府的上课。啊，若要甲大家讲。那要创造历史啊，都要把握啦，把握这个时阵，恁拄啊会去付到时间。我来安尼讲，12月20日要去天皇遐，日本天皇，大家上课拢知影嘛。日本天皇是有台湾的所有权存在伊的手的，对唔对啊？安尼大家足清楚。你若要写家己的历史，都爱来参加这回12月20日甲24日，因为。那安尼甲大家讲，我实在身体欠安啦。我第一年有去，第二年要去，第三年我若要阁去，破病若要来去，我即马逐工拢咧爬山。我因为要去遐，那要行一站路嘛，啊，所以逐工爬山。啊，爬一个身体，搁较更好。我咧感觉讲，因为我要去看天皇，要创造家己的历史。我甲讲三年，我拢有够。安尼，我甲大家鼓励，希望若有兴趣的，要家己去创造这个历史的。赶快参加下一期，就是下个礼拜六的高级班。因为以前啊，拢较无这个限制，这回因为咱去要甲有关迄方面的人要甲接触，所以。咱若去到遐，予人问到啥物拢毋知，安尼也袂使哩。所以讲，若要创造历史的，后礼拜过来，着准备做即款西装啦。你若唔爱做，我会使哩，去买边的，但是一定爱乌的啊。吼、哦，你莫买迄个空的啊，吼、哦。嘿，安尼拢袂使哩吼，一定爱统一服装。咱可能后礼拜我西装，可能我会来做啦。吼、哦，叫伊倒啊西装啊，赶一个应该会赴啦。吼、哦，啊，这我甲大家讲过啦。希望若要创造历史的人，你爱把握这个时阵。去到遐，翕一张相，讲
我若为咱台湾人做贡献奉献，你一天可以甲你的囝讲，甲你的孙仔讲，讲迄个时阵，你看啊，这张相就是底下翕的，所以咱甲即卖已经读三天啊，啊，念的就要结束啊，拢足清楚咱台湾的地位，咱过来复习一下，互大家搁较清楚。啊，秘书长拢有安尼甲咱讲，讲占领，你美国来甲咱占领也好，还是流氓政府现在中华民国来甲咱占领也好，啊，迄、那个做不得遗传，不得遗传主权啊，这就是什么？所以咱去告美国政府，美国高等法院五个判决，我为了时间要甲大家讲较紧的，啊，有当时啊坐计程车，时间我要较简单浓缩的，我拢甲讲。美国高等法院的判决，你要相信无啦？安尼就好啊！真正那相信到百分之百。我甲讲，有一个昨我去参加一个啊活动，我带带一个教授，伊咧讲，伊讲咱啊食品的安全啊，根据美国的制度就好啊，拢百分之百，互你食袂死啦。百分之百，伊重视食品安全啦。啊，我一拄啊掠到台台的一个我县长的张教授，甲同款县长，我才甲边个人讲，我的目的我是要去推销啊，身份证啦，我印一个名片啊，就是要讲叫恁来签身份证。啊，我去甲电梯讲，啊，较简单嘞，我啊照迄个张教授的话，甲大家讲，美国高等法院的判决，你要相信无啦？伊都讲相信美国的。诶，发落来美国定的诶，怎啊？食品安全啊！咱即马所食诶食品安全有安全嘛？大家惊到要死诶，拢掺啦，拢假啦，所以咱啊安怎？惊食到唔好咧？啊，照美国的规定就好啊！啊，迄、那个伊我是迄个生物机械系所的教授啊，安尼。讲啊，我怎甲讲？提出来讲，本本的讲，这张啊是美国高等法院的判决，安尼恁要相信啊，唔爱相信啊？因讲，阮也去请呢，阮也去请一张500块、300块的呢，一日边啊。我甲讲，啊有晶片啊无啊？我就是讲有晶片啊无，提出来我看讲，哎呦，哪会安尼啊？你爱甲咱个亲情五十个，你莫去上当，因为较早以前国民党来个时，伊拢一个地方个改创一个红派，都改创一个黑派，互恁去打，互恁去个力量，甲恁薄弱，咱即马也同款。咱大家拢无清楚啦，实际上
这拢是啥？唱人来啊！到时都甲你出代志啊！何你去创啊？几个单位拢甲你创讲咧清洗文件，啊！这国民党都上高个啊！定定来安尼甲咱讲，咱即句话还记得头脑吼？伊安尼甲咱讲，甲咱教育。迄阵啊，我细汉的时，上课，才开学无外久，阮一个老师无看到啦，啊，那怎无去？阮迄个老师刚咧教阮讲，小学生你们要先画这个星星，说一笔画一个星星，一笔一笔画星星，啊，阮迄老师到尾无去。你讲来，感觉足奇怪，吼、哦！啊，当然，伊就讲，甲咱讲，飞碟就在你的身边啦、啊。啊，有影哦，大家爱注意啊。吼、哦！啊，这就是啥？国民党上会啊做，拢甲你创两个啊，迄照讲伊来足爱国个，迄讲哇，迄足爱国个啊，定定去甲啊。诶，抗议啦，去创啥啦？啊，我咧办身份证。这身份证是美国叫咱办的，爱有晶片，确定啊，咱才过来，和一挂去美国的动心啊，会现身说法，会影片给大家看。所以讲，要甲大家拜托，都爱。赶紧介绍大家来办一张，啊，这张你去到美国，怎安尼？甲讲我证明我是本土台湾人，你就入去啊。这是要甲大家讲，啊，好，大家知啊。咱来学习五点，你回去，你甲吐。伊讲什么学者也同款，什么专家也同款，你甲吐。美国的高等法院的判决，你要相信无？你甲问安尼就好啊。咱这的法院，迄国民党开的啊，今日一报纸啦有啊。迄个马英九讲安怎？讲甲迄个。检察长讲通电话啊，有秘密的电话啊，有啊。今咱人来讲通足济回啦，这就是要甲你讲，就是讲，咱的地方法院什么法院啊？史水都在讲，法院是国民党因开的啊，啊，所以你要相信无？这咱家拢无相信，家拢用骗的啦。所以要甲大家讲，美国高等法院，因为我用上啊，迄、那个张教授讲的啊，我本身也教授退休的啦吼。啊，我也甲大家讲，100%美国的高等法院的判决。什么总统？英国什么总统也无法度去甲推翻啦！你爱记哩？这五点大家过来学习者，这爱大家等下讲，予人知啊，予人会了解。第一点是安怎？大家画一下好无？第一点啥物？本土台湾人无国籍。第二。本土台湾无世界承认的政府，好，大家回去要讲给听，人才会相信啊。第三，咱的人民啊，本土台湾要受到这个政治的联合。啊，有的讲什么叫政治的联合，有的搞不清楚，大家唔知知无？讲一下好无？
什么受到政治的凌驾？我甲你大家讲，一定一套制度，供大家来选去哦，大家来分甘仔糖哦。这就是咧延长伊寿命，啊，过来甲咱压迫。伊什么叫做分甘仔糖？大家知影嘛吼？那个因为有的原住民啊，有的同亲说要我国台语差的讲啊。就是花糖果啦，什么花糖果？你啊，出来竞选啊，代表也好，出来竞选议员也好，啊，乡镇长也好，啊，立委也好，总统也好，都有钱拿啦。你跟他盖个章，拿多少？30块，他是延续啊流亡政权的啊延续啦，伊是啊要安怎，那要安尼做？哎、欸，世界无的啦，你去等大家去想看卖，咱去甲当一票，咱都爱个纳税金，创30块给伊。啊、红选的人选不到有要紧吗？啊、有其他的啊？蔡英文选输1亿8000万换在那底下的小小啊，安尼大家讲，哎、欸，无去选哦，但规个总盘去。中盘去才好，咱国甲美国讲，人民的投票率无到一半，咱要国甲美国告讲，你赶紧捐款都爱给咱，无咱甲要求，因安怎，拢甲你模糊啦，他们为了销售军火，举个例子给大家看。那个新竹乐山安邦啊，这个雷达弹啊，这个我们买单，我们付钱，美国人来做，台湾的包商一个都不可以，台湾的工人也一个都不可以，美国禁止管理。现在卖的新的飞机，那 APA 的那个直升飞机啊，交给谁去使用？也交给美军去使用啊。因此啊，咱这边买单，他们国会啦，跟他们的可能财政部啦，希望。都迷糊，所以受苦受难的还是我们台湾人民。我们去跟他告了，一定会依照判决，现在只在最高法院。那么现在他都不讲台湾的主权的问题。钓鱼台，他说管辖权啊是日本的，主权啊不讲，这些都是什么？弄是打模糊了。希望台湾花钱去跟他买啊军备啊，他来保卫。事实上，他要来保护我们才对。啊，这个是依照国际法、战争法跟啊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。那么，所以国民党啊，他很聪明，中华民国啊，
他很聪明，设一套给大家玩。大家有钱拿了，愿意参加了，当然他讲说要维持这个政权啊。早期老一辈子的本土台湾人都是想什么？要赶走中华民国，要跟他并斗。现在呢，都在维护了，好像其他党派都是在，都是要想竞选，都要想维护他的中华民国的体制。这都是啥？我们还受到这个政治的练力啊，都不知道了。大家拿身份证出来看看，身份证写的是什么？这一张，中华民国国民啊。但奇怪，我说国民才可以投票，他怎么国民也要用这一张？这个还不要紧啊，后面又跟我们做记号了。大家知道不知道？来上课才知道吗？对啊，所以你们来了以后就很清楚，交这6000块都值得的。我们去给人家做记号，我们都不知道，他们警察局长也都不知道呢。这个也是美国告诉我们，我们才知道说，哦，原来反面这个地方的啊，那个啊，我们的啊右上角这个地方啊，有号码。这个是暗号，不给你知道的号码。这些都是在怎么样？啊，我们当奴隶都也不知道。所以大家要啊很清楚。第四点是什么？大家再复习一下。台湾啊，仍然在美国军事占领中，就是台湾还是美国在占领。有人一定会怀疑，哪里有都看不到美军啊？大家没有去思考，很多地方、很多事情，他要来就来。中华民国管不了很多水灾，他的救援的军机啊，直接就回来了。马英九说：“不要外国来救援，你不要外国来救援，他飞机也照飞啊，到台南来啊。”那个洪灾的时候。清泉岗机场12点以后，民航机都不能来。那个时段是美军在操控，中东的一些美军到亚洲来，有时候在清泉岗，然后再到关岛，这样。大家也都不知道啊。刚刚我举的例子，新竹安邦雷炸弹啊，也是这样啊，都是美军啊。那么还有其他加山，那么比较高科技的都是美军在处理。这个就是美军他们高等法院的判决会骗我们吗？你去想他为什么讲这些干什么。再来想一下第5点，
是什么？再来回忆一下。这一点啊，就告诉大家了。唯独我们去告他，要遵照国际法、战争法、旧金山和平，协助我们成立以后接管的政府。这个我们是对口单位，所以告诉我们，要求我们受信四千人，受信四千人。啊，为什么指定受信四千人？大家知道吗？不知道吗？吼，这个四字为什么是四千？因为当时候叫蒋中正来接收台湾的时候了，他只派一千人。当时候的人口的比例，到现在差不多四倍，所以叫四千人。美军做事啊，美国做事都有计划，都有他的逻辑观念，不是随便讲一讲，随便做一做。原来想要就跟他赶走，都跟菲律宾讲好了，要把流亡的这些啊，中华民国政府这些高官全部移到菲律宾去，当时都讲好了。那个时候啊，孙立人事件，大家去想一想，就是美国已经跟孙立人讲了，以后要你来统治，要你来管理台湾，当啊民政府。他去报告蒋中正，蒋中正吓死了，赶快跟你软禁。这个事件历史上都有记载的，年轻人都不知道。有的年轻的妈妈，或是啊比较年轻的妈妈跟父亲叫你们来上课，你都有一点抗拒一样的啊，这个我啊，我去上什么课？我们都很好。我的亲戚朋友说：“张教授啊，你过得也不错。”为什么做这个有空无算的？甲我讲变这个有空无算的。我该安怎讲呢？我一生快要死了，那我也要留一点我的历史，要做一个较有意义的啦。为咱未来的台湾人较好过，从今卖伊拢咧照顾啥物？啊，照顾农民啦，啊，咧照顾因迄边来的人啦，照顾因投票的这的人啦，下面都甲你讲要先行水。啊，无医生啊，都要生存出，伊要安怎做就安怎做啦。所以，足冤枉的。咱以前也唔知啊。搁一个讲一个较深入，予大家知。李登辉总统，咱足尊敬。伊第一摆做总统的时，我要入去国父纪念馆。迄阵啊，伫侨界的代表内底啊，啊，迄阵啊，讲各所在拢一两个，啊，我代表入去伫内底送一个伊的徽章，咱啊足
甲尊敬呀。十三年台湾有改变无？伊做十三年总统啦，无啦。伊迄个时阵讲，啊来个啊会审啦、啊，伊啊大家啊，咱听啦足爽的啊，落尾会审啊。到尾美国讲安怎，袂使哩。恁大家有去想这条无？去想看卖咧，什么叫做袂使哩？我感觉美国管咱上济咧，迄阵咱的思想，我也未来上课。我若是第一期的甲子嘛，我若有伫台湾，拢有来上课。我也甲恁交钱来读册咧。咱迄阵啊，感觉足奇怪，啊叫我来做讲师，还佫爱交钱啊。这咱就是大家拢公平，爱予大家知影。我去读李登辉学校国士班第二期诶，台北开一期，高雄开一期，第二期拄啊伫高雄，爱交钱无？无啊，啊然后食便当咧，拢也免钱。啊是安怎？因为咱有家己的目的，家己要创造家己的历史，家己小较欠的，啊，愿意出来做这件代志，啊，足欢迎大家来参加啦！希望阁鼓吹回去，爱较教话咧，唔惊。人讲你咧变什么？你甲讲，咱要为着咱未来的子孙较好过，咱愿意付出来做这件代志，来上课。你若无来上课，也是因为身份上的问题啊，无爱曝光啊，叫来办身份证就好。请一张啊身份证，你后摆啊，你那是对台湾有贡献，啥物贡献？美国啊讲身份证请四十一万，捐款要交予咱，有这个目标伫咧啊！咱大家唔拼，咱无要叫大家牙签去帮啊！中华民国哦，咱的主张是啥？咱已经是不用武力嘛，不用暴力嘛，只要是跟美国讲，我们是要跟美国要政权，跟美国讲，你们带来的这些流亡政府的这些人，把你们带回去，只有这个要求。美国有没有在规划？有。规划去哪里？大家来三天就有成果。美国都规划好的，现在平潭岛他怎么讲？你知道吗？五个，第一个说规划共同了。啊，建设共同啦，啊，还有行政啊共同管理共同啊分享的共同啦。我咧想啦，中国惊咱遮受到流氓政府的教育，讲较民主啦。遮呐，美国啊来了后，大家无爱带台湾的。无领这张身份证的，阿摆拢爱过中国去，因都爱走去中国乌白走。到时去甲去革命，因也惊呢。来来来来，平潭岛，佮创一个台湾拢会杀你。你要反正佮迄阵啊，讲恁用都爱用台湾钱也好，迄、那个所在，互你一国两制。啊，你若出代志，迄个怎佮你切掉去？恁迄比台北三倍大呢？因我真想咧呢，我真惊咧呢。咱啊，遮那啊，三四
百万人，怎走不走开？因各所在，因也惊，因只讲拢来平潭岛，比台北加三倍大所在。现在阁有啥？游轮通航呢？游轮咧通啊呢？甲台北港，知啊唔知啊？所以，这拢爱去噶。啊，好，因为有诶讲，我讲到出个站铺，咱要互人看一寡影片吼，影片吼，毋是我咧讲诶吼，来证实啊，因为我是大学的教授，又是研究所的教授，啊，我直接要讲，拢有实在，毋是胡白讲诶啦。咱来一个时间上的问题吼，啊，咱来做看一个三例吼，甲咱报道吼，讲来遮访问，但是报一摆都无啊，有诶拢无看到，所以这个啊，拜托咱来甲互大家看这个。来，宣传单、报纸广告，厚厚一叠。权力法案上到处可看到"台湾民政府"五个字。走一趟总部，发现都是穿白衬衫的年轻人员在办公。我们现在目前有分初级班和高级班。那我们两班都上完的话，会有那个证书。那还有就是未来的公务人员。参加研习营一次6000元起跳，未来就可以捧一辈子铁饭碗。台湾民政府还自制晶片身份证，每张1000元，号称拿着它就可以自由进出美国。现在如果你用中华民国护照，他要你证明你是台湾人，你就拿这一张就可以进去了。写着黑熊部队这一大叠，附上姓名、电话、大头贴，通通是来应征台湾民政府警察。卡其色制服上就绣着一只大黑熊。台湾民政府2008年2月2号成立，才内阁制，发下豪语要发出41万份身份证，找到4000名公务员以及募到1000位警察。黄道言，所以才有这个旗子。国旗绿色代表台湾福尔摩沙，中间蓝白色代表美军占领中，最外环则是台湾6个州，每一位州长都有自己的办公空间，各自独立运作。马英九啊，怎么样？生吞活剥台湾人啊，所有的五大基金都破产。你看他哪一点做得好，你告诉我。不止看不惯马总统治理国家方式，更扬言如果台湾民政府获得美国认证，往后只要马英九敢自称政府就提告。但大家的疑问是这个，谁疯了以后就知道了，不要2年你会看得到。冲着马总统而来，带领台湾人独立，号称不从事募款，但却有财力在报纸刊登半版广告，少说几十万起跳，还有自己的停机坪。台湾民政府能比中华民国政府有多少国际空间？外界都睁大眼睛。三新闻黄玉峰、白乔英桃园采访报道。啊，好了，我感谢三立跟人报道来跟我们反映是独家，但是只有播一次。其他不播了，所以大家都没有看到。现在还要再告诉大家，我感谢三立的报道，但是是报道错误了。安怎错误？公然自己这是自己制造了，这个是最大的错误。我跟他抗议，我们这个是。有晶片的啊，台湾政府身份证不是我们制造的，都寄到美国，由美国制造的，所以爱好大家清楚哈。这、哦、啊，过来今嘛特别强调晶片的现身说法哈、哦。这啊，麦光龙我咧讲啦，今嘛有去美国的人。啊，咱啊，这个啊，成员的报道，大家来看卖，啊，来放好这个样品，放好大家看的。一定，必须定，所有大家的兄弟姐妹平安。今后机会非常好的机会，因为我能够站在所有弟兄姐妹的面前来做一个最
最清楚，毕书定常常非常清楚简单的代志是什么样的简单又清楚。就像我们4月24号到美国国会殿堂的时候，我们就用 ID， 而且我们20号傍晚进入到美国海关的时候，我就跟海关说我这边有 ID， 他也放进去 No problem， 没问题。然后我们到国会殿堂的时候，我又几个同心说姚夫姚夫过来过来，还以为是山要准备吃山猪啊，结果美国没有山猪啊。那我们去的时候，哎，怎么要去那里？原来要又要到国务院。那国务院呢，我们7个人就进去，那只有用 ID， 一放进去，行，好 ，OK， 我就进去了。这是非常好的见证。这不是高沙组做的黑熊里面的这个腰子呢，不是呢，也不是飞鼠里面制作的，是美国国安图制作的。必须定义灰熊干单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但是这个流亡政府常常说一变成了二，二变成了五。难怪我们高沙组说一二三四也不知道一加一等于二，所以真的搞混了。这个流亡政府混到啊，不要讲好了，我就在美国亲自亲眼有这样的见证，所以非常千真万确。那其他的活动由其他的同心来讲，多谢各位啊，我们很感谢啊，我们。那么高沙组的主席他在后面，我们跟他鼓掌一下。这个是什么？我请他们过来啊，来见证说法，都没有套招呢，因为他在，我只是说拜托上课的时段，类似这个时段，那个时候是56期嘛，哈，说啊，也的同情都在后面说，到美国去啊，那么的访问团的成员，拜托你们上来，啊，就啊，刚好有这6位啊，6位，我没有去啦，好，6位上来。他们上来，他们自己就我说，请一位来跟我们，因为时间上的因素哈、哦、啊来，所以他就来代表，这些都没有套套的。那因为时间上的因素啊，要照相，我们都要准时下课。现在已经3点半了，谢谢各位，我们今天到这边。各位好，安车 Clip。哈克啊，请各位学员吼，把迄个椅啊吼，麻烦拿起来倒啊顶放。然后先到1楼拍照吼，先去1楼的大门靠下翕相吼，拍完照再回去房间拿你们的行李。好，先去1楼大门口拍照，去1楼大门靠翕相。